这20多个人的死也不可能说责任，就是说因为我们一共就是有这么多人做的，是吧？责任呢就是说大家一起共同去扛嘛。这个整个案件就是说到现在我还不能跟你讲，就要跟你讲的就是我是一个正常的人，我有良心的人。这是建国以来最大的海上抢劫杀人案。印尼海盗不仅嚣张劫持中国货船，还将23名中国船员杀害，抛尸大海。究竟是什么样的深仇大恨让海盗下此毒手？这背后究竟又有着怎样的秘密呢？1998年12月24日，渔民在出海捕鱼时打捞上来一个腐烂的不成样子的尸体。尸体被麻绳捆在石头之上，明显是被人杀害抛尸，渔民当即报了警。而在往后的半个月中，揭西、汕尾、陆丰等市的警局相继接到报案，他们在附近的海域分别打捞上来了19具尸体，尸体都被绑在石头上沉入大海，不少人身上还有钝器伤。经过警方调查，确认了这10几具尸体的身份，他们全是香港惠博公司名下长盛号货轮的船员。长盛号于11月12日上午悬挂巴拿马的国旗，从上海码头出发，其目的是马来西亚巴省港。船员们怎么也想不到，正是因为悬挂的国旗给他们引来了杀身之祸。之所以悬挂巴拿马国旗，是因为巴拿马对船只的注册、出入境以及税收等方面有优于他国的政策，所以很多轮船公司都会选择在巴拿马注册。按照惯例，航行期间长盛号货轮需每天向总部报告方位以及航向、航速等情况，以便公司及时掌握货轮行程。然而在16日之后，长盛号就如断了线的风筝，再也没了踪迹。不论公司如何用无线电呼叫，货轮始终未有音讯。刑侦人员请了海洋学专家一同分析案情。专家根据打捞尸体的位置推测出，船员遇害的地点并未在公海，而是在内海范围。警方当即请派飞机抵空搜索，希望能够找到长盛货轮的踪影。除了飞机空中搜寻，广东海警、香港警方还派出巡逻艇在相近海域进行巡查。而打开本案突破口的是一艘不起眼的铁壳船。刑侦人员在船上发现了强烈的撞击痕迹，并在撞弯的船头上取下了一些刮蹭的油漆。通过技术分析，发现船头上的油漆与长盛号的油漆样本完全一致，并在船舱里还发现了与死者身上一模一样的绳子。有了突破口，办案人员很快便锁定了嫌疑人。铁壳船的船主叫黄达明。1999年1月2日凌晨，警方经过部署将黄达明捉拿归案。然而面对来势汹汹的警察，黄达明却显得万分委屈，称铁壳船的确是自己的，但他对于海上抢劫一事完全不知情。根据黄达明的供述，来借铁壳船的人是好友翁四亮，借船时声称自己是为了缉私，等这单生意做成少不了他的好处费。黄达明听此不疑有他，便痛快将船只借出去，还顺带为其配备了2名船员。翁四亮口中的缉私是什么意思呢？为何黄达明一听这一句话就能痛快将船借出去？你也够可以了，300个警察陪玩了几天了啊，记住啊，安慰你等得很辛苦，想一想很辛苦。你那帮兄弟一个一个，你要是小立功，有机会小立功的话，你就自己来想办法。印尼海盗抢劫中国货船并杀害船员23人，被捕后仍旧嚣张。为何海盗胆敢如此嚣张？长盛号货轮被海盗劫持，就此消失，23名船员全部遇难，抛尸大海。警方很快锁定嫌疑人，然而对方却说对劫船一事毫不知情。那艘作案的船只早就被好友翁四亮以缉私的名义借出去了。原来在上世纪19年代，广东各地走私活动泛滥，警方警力严重不足，于是发动民间船只参与打击走私活动。如果渔民捕获了走私船只，便可以根据走私货物价值的比例拿到缉私费。翁四亮在政策之下赚了不少钱。1998年7月，缉私警察队伍得以扩充，民间缉私船便没了用武之地。很快，一个名叫索尼韦的印度尼西亚人在缉私队伍中结识了翁四亮。索尼韦曾做过海员，精通多门语言，甚至熟练掌握粤语、闽南语。退役后来到广东，他很快注意到了民间缉私的生意，也正是在此期间结识了翁四亮。随着时间发展，走私犯越来越狡猾，出发之前散布假消息，混淆视听，再加上政府全面取消民间缉私，生意越来越难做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索尼韦主动找到翁四亮，他打算去外海以警方缉私的名义将一些外国船只拦下，然后处理掉船员，通梁换柱，换成咱们自己的水手，把船开回来之后，以缉私为由向警方索要缉私费。翁四亮听此顿时
反应过来，这哪里是缉私，分明是打劫。翁思亮最终还是同意了索尼韦的提议，但他提出了2点要求：一是不能动中国船只，并为翁思亮爱国；二是因为他知道中国边防警没那么好糊弄；二是不管是劫船还是抛尸，都必须在公海进行。2人达成共识之后，索尼韦便开始摇人，从老家喊过来10几名马仔一起干。在此期间，他还拉了一名叫贾宏伟的男人入伙。贾宏伟也曾参军入伍，退役后在深圳一家酒吧当保安，也是在此期间结识了索尼韦。在听到对方邀请他一起缉私后，当即爽快答应了。由于铁壳船出了故障，翁思亮便找好友黄达明借船，承诺缉私之后少不了他的好处。黄达明一听有钱分，便派了自己手下2个兄弟协助翁思亮缉私。黄达明怎么也没想到，这次借船竟给自己带来灭顶之灾。这20多个人的死也不可能说责任，就是说因为我们义工就是有这么多人做的，是吧？责任呢就是说大家一起共同去扛了。这个整个案件就是说到现在我还不能跟你讲，就要跟你讲的就是我是一个正常的人，我有良心的。印尼海盗劫持中国货船，收益未达预期，怒杀船员23人。他们最终的结局又是怎样呢？1998年11月16日，海盗索尼韦在海面上寻找猎物，一个悬挂着巴拿马国旗的货轮逐渐驶入眼帘。从货轮的吃水程度来看，绝对是一条大鱼。索尼韦即刻下令让手下马仔换上边防警服，试图以缉私的名义逼停货轮。就在船员们手忙脚乱之际，索尼韦带领的海贼们已经跳上货轮，并快速占领了驾驶舱。可等众人反应过来之后，才发现这艘船虽然挂着巴拿马的国旗，但船员却都是中国人，并且船上并无值钱货物，所装载的不过是1.4万吨煤渣。索尼韦顿时蒙圈。中国船员解释悬挂巴拿马国旗的缘由，并说煤渣是运往国外修公路用的。索尼韦闹了个大乌龙，但此时他想走已经来不及了。铁壳船撞击货轮后不断进水，眼看就要彻底沉没。公海之上，万吨货轮目标巨大，如果被巡逻警察发现，他们插翅难逃。索尼韦急中生智，令手下将船体上的标志抹除，以此逃过警方的追捕。时间一天一天过去，但他仍旧无法联系上翁思亮。索尼韦觉得干等下去不是办法，于是决定将船开回大陆。到了第9天，手机终于有了信号。翁思亮让索尼韦原地待命，自己会联系买家收购货船。但印尼买家罗杰听闻消息后表示，自己只要船不要人。11月24日，他已经没有时间把船开到公海了，于是决定就地处决船员。当天晚上，索尼韦拿着碗口粗的铁棍将船员打死抛尸，随后又举起冲锋枪，命令手下动手。一起一落之间，一条条鲜活的生命无声坠落大海。双方交接完货轮之后，索尼韦便带着手下乘小船离开。不知道那帮印尼水手对长胜号进行了怎样的改装，以至于警方耗费大量人力物力，始终未能找到其下落。专案组攻坚克难，辗转湖北、重庆、云南、黑龙江等12个省市自治区，先后抓获近30名嫌疑人。但主犯1号翁思亮在得知黄达明被捕后，便立即潜逃，直到1999年8月14日晚上，才在惠来县龙州村将其抓获。历时200多个日夜，长胜号抢劫杀人案凶犯全部落网。2000年1月10日，广东省最高人民法院判处翁思亮、索尼韦等13名主犯死刑，其余凶犯按照相应法律判刑。黄达明觉得自己冤枉，自己对此并不知情，但警方却不这么认为。黄达明提供了作案船只，并派遣了2名人员协助作案，并且事后参与了分赃。他说自己不知情并不成立。同年1月28日上午执行枪决，至此这场特大海上杀人案算是告一段落。但这23个家庭的伤痛不知何时才能被抚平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麻烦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